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家厨房频道。今天我来做一个红烧豉油丸鸡翅。我准备了1公斤鸡翅，洗干净，沥干水分，然后倒进一个大碗里，放1茶匙胡椒粉，1茶匙盐，2茶匙白糖。不喜欢吃甜的朋友可以少放点糖。2茶匙的玉丝焦烧汁，2茶匙生抽，放2茶匙老抽，主要用来调颜色。再放2茶匙料酒，这样子可以去掉鸡肉的腥味。最后放1茶匙的姜末，2茶匙的蒜末，还有半个洋葱碎。现在开始把它拌均匀，腌制1个小时以上。好了，现在热锅烧油，把刚才腌制好的鸡肉放下锅里，先把它翻炒均匀，再用大火焖3分钟。如果是用煤气炉的朋友，可能焖1到2分钟，然后再打开盖子，把它翻炒几下，改成中小火，盖上盖子，焖10分钟。10分钟以后打开盖子检查一下，如果汤汁很多的话，就改成大火再焖5分钟。如果汤汁比较小的话，就改成大火焖1到2分钟，把它收水。好，现在已经没什么水分了，撒上一点葱花就可以熄火了。这道菜就已经做好了。这个红烧鸡翅吃起来很嫩滑，够味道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订阅我的频道。谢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